好，我是刘兆明啊。今天我们算第一次见面，不过上礼拜王老师已经跟大家稍微谈了一下。我们教练大纲有没有什么问题？上礼拜都给大家了哈。我们以后呢，全部照表操课啊，所以这个上面assume你们全部都了解，所以我们就是完全按照白纸黑字写的这个类似我们的之间的 agreement，OK， 啊。那我们在期中考前呢，基本上我们是上这个工业心理学这一块啊。那因为我想上礼拜我们应该谈过这个工商心理学呢，基本上大概至少4个领域啊，这个人事心理学还有叫做工业心理学啊，那么组织心理学，然后工程心理学跟消费者行为啊，那么。我看同学写的这个回忆里面有人说上礼拜听王老师说消费心理学好像是很小的一块他觉得是 surprise 那因为在他想象里面，工商心理学应该是以消费为主那其实并不是说消费心理学是很小的一块那么只是因为我们这个课呢，基本上我们比较侧重在人事跟组织，因为这个是所谓的 IO technology。那这个我们待会我会再跟大家再谈整个发展那么工程跟消费呢，因为它其实现在都已经跟其他的领域结合比如说像我们学校的民生学院那其实呢这个在国外它其实就是 consumer science 那它已经扩大到一个学院的规模那民生学院里面也有一个心理学背景的老师叫徐大光，他是专门教消费者心理所以它是很大的一块，不是很小的一块那只是因为刚好我们这个课比较设定在 I N O 2个部分，所以我们在期中考前呢，比较着重在 I 的这一块那么期中考以后，那么我们就是在先是进入 O 就是组织那么然后呢到工程然后到消费大概整个的课程安排是这样那我们在期中考前呢，我们的课程设计基本上是上课前我们就问了一系列的问题然后呢，同学在上课前呢，就先要去动动脑筋想想看那所以我们的上课方式呢，在期中考前我们就是先做大团体讨论。所谓的大团体讨论呢，就是这些问题其实这里面每一个问题的设计都引导了一些我们后面要谈的一些重要的观念跟主题那么所以呢，事实上这个在讨论的过程里面，大概就带到我们今天就是每一次上课的主题里面要谈的几个重点所以那个讨论呢，我们是希望大家都可以参与不过我蛮高兴我那个礼拜一就昨天回来一看就是大家都已经礼拜一晚上都交了听说浩文的功劳他叫你们礼拜一晚上12点以前那么都要交。结果昨天我一看，这好乖哦，这一班同学好乖哦，怎么这个通常我们过去的经验很多都是到上课前一天晚上大家在噼里啪啦前一天晚上全部都赶出来那你们还可以提前交真是了不起不过我看同学的那个反应都很不错写的都蛮有料蛮有空那所以我们大概挑了一些我们觉得好中更好的一个，我们觉得还蛮有一些观点我们就把它挑出来。后面来的同学你们就直接往我们椅子够吗？你们直接往前面坐的地上我看不到你。如果你要坐地上的话，到前面来坐。这边可以，这边欢迎。那所以我们等一下呢，我们大概先做大团体讨论那么讨论的时候我希望大家尽量的参与那么我们中间把5个问题呢讨论完了以后我们到这个中间休息一下，然后呢，我们第2个阶段呢，我们大概就提醒一下就是综合整理一下这个课的这个主题的这个重点
那么我们大概不会完全按照课本的内容，因为这个课本啊，其实很简单啊，写的非常的简单啊，所以呢，我上课的时候呢会补充很多其他的东西啊，因为我们选课本啊，其实也很烦恼啊，这本课本之所以选它，是因为这是一本唯一把4个领域全部 cover 进去全部 cover 进去。就是它后面呢，它也有讲到人因工程这一块，也有讲到消费这一块啊，这是所有的工商心理学概论的教科书里面，我们唯一找到一本可以 cover 4个领域啊，这是它的优点啊。但是呢，它的缺点呢，因为它 cover 的领域比较多，所以它反而每个领域的介绍不够深入。例如下个礼拜我们要谈的这个校标，是工商心理学里面很重要的一部分啊。这课本里面呢，其实谈的非常少啊，所以你们下礼拜对应阅读的章节虽然叫你阅读第2章，可是第2章其实并没有在讲校标的问题。那个部分呢，第2章它比较在讲研究方法啊，而且呢讲的都很浅所以呢，基本上我上课的时候我会加一些补充所以我们不见得完全是照课本，那课本我是需要你们事先先看那这本课本的翻译有些地方还是有点问题。这个翻译者是志宏，是我们博士班第1届的毕业生那么他现在在亚洲大学，他文笔应该算是不错，不过有些地方我还是得对照原文看，像我昨天看了什么意义，我也看不太懂那可是原文是 future， 如果我把 future 翻成意义所以有些地方呢，我们会再跟大家再做一些这个补充所以第2阶段呢，我们大概就是以这个我们会做这个综合性的这个补充跟讨论。好，那我们现在呢，我们先看我们这个礼拜的那个思考问题我想比较有趣的是第2题我们先从那个第2题开始。第2题在问的问题是说，不是第2题第2题在问的问题是说如果有一个企管系的同学我们在座大部分是我们心理系的，对不对那如果有一个企管系的同学跟你挑战说，要学商就来商学院，念什么心理系对不对？你心理学搞什么工商心理学？你如果真的是工商有兴趣的话，你来商学院或来管理学院就好了。你念什么心理系？这个问题，我们看看蔡怡琳是的怡琳在吗？你还记得你写的吗？不要念我这只是跟你那个提醒一下，只是帮助你提醒你，怎么弄讲的？如果有企管系的同学这样跟你说的话，对，你如果站起来，镜头可以看得到。其实没关系啦，你坐着站着是可以。因为我本身说念心理系的话，我上学期开始我们外系修电子商务。那其实我当初最开始，其实我在填大学的时候，我不是想学商，就是想学心理，就是要借由除了商务的东西外，我也想要接触一些人的东西。那我就是现在想说，因为我是已经进来心理系，那我想要建议就是说。因为我现在可能就是从这方面比较了解一些什么消费者、员工什么东西都，其实怎么讲，就是我们可以用另一个方面来看待商业界的一些那种商业市场的一些脉络的东西，就是我们不只说可以从就是我们要卖东西而已这样。所以你现在是大2，对，然后你在修什么学程？电子商务学程。所以你上学期你就大2上学期就开始在管理学院修课，修了几门课？
2门课。那你在管理学院修课，跟在那是管理学院的课，还是特别开给外系的课？你是跟管院的学生一起上课？那你感觉这两边的气氛有什么不一样吗？哎，怎么样？他们商学院可能就是比较就是一般一点。之前有去听那个他们专题，就是他们做一个专题，然后我们去听，他们时间到底真的关门，你差1秒他就不让进去，就吓到我们。可能平常就是玩了1、2分钟，他还是会让进去，可是他们那个时间到底关门，就是里边进去你要写报告，他是不让你进去，就会觉得就是他们时间到就。像他们可能要求的什么格式都很，就是跟商业就是有感觉上就是很有一个格式在走的，对，可能就是比较制式化。对，非常要求规则、格式纪律那还有呢？因为其实像写报告之后，老师也会提出来讨论说，因为有蛮多问题。他们就会说，我们就是他们本系跟国外系写的都不一样，就是我们关系的层面都完全不一样。然后老师觉得还蛮开心，可以看到外系不一样。关心的层面怎么样不一样？像因为我修的是资管系的课，然后他们会比较考虑的就是一些就是因为我听的那个是就是在就是一些出租都在网络上出租。然后他们关心的可能就是那个网页设计的好不好，它东西可能卖出去。那我们可能关心的就是一些消费者可能会看到的地方。所以他们其实你是不是还是可以转过来，这样大家可以看到，好不好？转过来，所以他们关心的是比较是产品，然后我们关心的比较是人。对，就是我们消费者如果知道这个资讯，如何去买，他们可能只关心说可不可以卖出去。对，所以你对这一节的在第一个 point 是说，好像我们关心的重点可能不太一样可能不太一样。那么他们可能更要求规则纪律那么他们更关心产品或者城市或者这些，那我们关心的比较是人。如果你不同学科背景去讨论，就会看到这个，对不对？那我们在座，你们现在有修辅系的吧？有修辅系跟双学位的，有吗？现在有修这个管理学院方面辅系的，请举手。辅系或双学位或学程，举手吧。没有吗？有没有？是没有还是有修辅系的举手？这么少？你是说什么辅系？OK， 你是哪一系？OK， 我正在找你们。我们有2位，对不对？你们2位叫什么名字？一个是雅文，一个是嘉荣，哪一位是雅文？雅文，你谈谈看你的看法。我们请管理学院的学生来回应这个问题。其实我觉得我们因为贸经系是有分，就是学金融方面跟企业方面，我们知道大3会分组，会完全分成修金融组跟企业组，然后我们2个是修企业组。然后企业组方面，老师教课的时候因为我们企业是跟国际企业，所以他会着重在就是你一个公司或者企业在国际上的时候，跟其他公司的一些策略方面，我们会修行销，可是行销的时候心理方面没有着重的很大部分，因为会修很多从企业角度去看他怎么去做策略，然后跟别的公司竞争。然后心理方面会谈到一些，但是不是最主要的部分。但是我们修心理系之后就会觉得，就是上心理系课感觉跟我们本系课不一样，因为心理系的课就是老师都会这样互动，就是会1对1讲。然后我们的课就是比较多是老师讲，然后我们听，然后老师发言，学生也不太敢讲话。可是心理系的课就是老师都会让你从你自己本身去想，然后可能我们系上课老师会让你从企业或管理学的角度去想，就是这方面不太一样。第
一个角度不一样，一个上课方式可能也不太一样。所以我们刚好我们有心理系的同学去修管院的课也有管院的同学的心理系的课，所以他们的确感觉到这两个系彰化有些地方是不太一样的。不过除了气氛跟关切点不一样以外，还有什么地方你们觉得是有没有更根本不一样的地方？我们还有没有其他同学修辅系跟双学位的？好，再点谁？是谁啊？你是修哪一个辅系？我是修广告系啊，那是学长。好，你说说看广告，因为广告我们是广告传播系嘛，对。你说的是广传系嘛？它虽然不在管理学院，但是好像跟商也有关。对，是什么行销公关？你是辅系还是双学位？辅系 ，OK。你谈谈看你在那边的感觉。对啊，他们就是很注重企业的那个，就是只注重东西卖的好不好。对啊，就这样。那你为什么要去修广告系？就是想看看那边在学些什么东西。那去了以后呢，跟你的想象有没有差别？有怎么样的？广告一开始给我的感觉就是设计之类的，结果不是。结果是什么？比较偏重卖东西这样，行销，对。所以你本来是对广告设计有兴趣。对啊。可是他们也是有相关的课，就是相关的课程啊。对啊。那你心理系的在那边，心理系在那边会有什么贡献吗？会有有时候上台报告的时候可以用一下自己系内教过的东西啊。对啊，像我用报告的时候用过制约的东西。制约。对啊，就感觉蛮吃香的。有唬到人。然后他们看到心理系的就会常常说，心理系的管一下顾客这样子。管一下顾客。就是管一下顾客在想，看一下顾客在想什么东西这样。但明明我就不会。可是因为你是心理系，所以你还是装会。所以你还是会装会嘛？你明明不会。对啊，还是要装一下，总不能丢脸。那你会怎么装呢？就讲一下名词啊，然后就可以，反正他们都懂。就糊弄一下，对不对？不过可见人家对心理系有一些期待哈。这边我们看，我们再来哈，我们看下一位哈，嘉欣，张嘉欣在哪里？怎么都坐在这边？要，因为要麦克风声音才收得进去。嘉欣看着大家吧。你可以完全不照你原来讲的，照我们刚才讨论的发下去。嘉欣自己有修外系的课。精英音乐学程也是，就是好像是管院跟外学院合开的。所以有很多管院的同学。都是资品居多。也有管院，三管居多，然后是额外开课，是跟管院学生一起上。然后就是我觉得就是因为就是有去外语跟其他系的学生一起上课，然后就觉得就是那个气氛真的就是不一样，就真的差，就走到其他的学院上课那个感觉就是不一样。你觉得那个不一样是怎么造成的？你们说你讲气氛啊，气氛不一样，那个气氛是怎么造成的？你觉得？我觉得当初会选就是其他的系的，就是这个课程就已经有多少有老师样。然后就是再加上就是因为也待了一段时间了，在大学里面在那个各个的系上，然后就是
从一开始进来福大心理系之前，就一直听说心理系很特别，然后就听谁说啊？就是学长姐这样子。对啊，然后其实一开始也会觉得很迷惘，说特别，然后呢，现在就渐渐会，就是去外系看一看之后，就会渐渐发现自己优势，就是真的那个想法跟思考能力，还有就是会不一样。你现在才大二，你已经觉得你很有思考力、观察力吗？就我觉得，就也不是，就觉得有在培养。我们透过什么方式培养？就是写报告讨论啊，对，还有跟去上课，我觉得团体吧，因为团体报告真的很多，然后从别人那边，就是同学那边得到想法，也很。因为嘉欣这边提到那个思考力跟观察力其实是蛮重要的。但是为什么我们这边比较重视培养那个思考力？例如说上课，这个课为什么不是我从头开始讲？为什么我要问你们？啊，那其实这个是在培养，我们叫思考问题，对不对？所以你看我们这个课程设计就是在问思考问题，为什么要你去思考这个问题？你会发觉说，其实所有的问题都没有一个标准答案啊，那每个人他会有一些不同的一些想法啊。那我们再看看这个雅文，然后我们再往下好吧，那个浩文，看看还有谁的啊？那么这个是嘉荣的，嘉荣也是我们贸经系的，对，要不要补充一下？我补充一下，就是上课的气氛啊，就是我们做报告的时候，然后就分组上去讲，然后老师就会攻击我们的弱点，然后就叫台下学生就一直发问，然后我们讲不出来的时候就很尴尬，就没有那么轻松啦。我觉得这是老师的态度。所以并不是只有心理系才这样，对不对？管理系也很重视思考力啊。对，就是我们就是有时候觉得问题很难，然后就不太敢讲这样。我问一下你们两位在管理学院里面，你们觉得你们最想要学的是什么？最想要学的是什么？雅文。不进这个系，就是因为成绩差不多就进去了，没有想太多。然后进去之后，就是因为大一、大二修的都是就是基本课程，所以修了之后发现数学很烂，然后讨厌数学，所以我就修这个国际企业组。然后其实上了之后开始会有兴趣的是，就是国际行销，然后还有我们会有就是国际企业管理之类的，然后就会去学一些公司里面的制度，就是我们报告都会要做那种 case study， 然后就会去学各个公司里面他们做好的地方、很好的地方，然后老师也会去介绍他们成功的点是什么，然后听了之后就觉得还蛮有趣，然后我觉得听完之后会对某一些企业会有一些憧憬。然后就会觉得，如果以后有能力，会想要进哪些公司去工作。然后我觉得最想学到的地方就是上完这些课之后，我觉得会比较想要学的是关于行销部分。不过行销通常是每个人都很有兴趣的地方啊，因为很有趣。对，所以好多大师我也不太确定的，其实。所以我们会不会比较嘉荣要补充吗？我比较喜欢的是，就是到大三做专题的地方，就是那个有找文献，然后就是跑统计那边，就是我觉得那比较，我会觉得比较学的有系统，就是不像之前学的好像真的学到什么，又觉得好像根本就没有学到什么这样子，就是在管院里面上一些策略啊，或者是管理的时候。什么叫有学到什么，又没有学到什么？就如果别人问说，你们这些话就是在学什么？然后其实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回答，就是觉得好像不是很连贯，就是并不是说大一、大二学的东西到大三、大四，好像真的就是一个系统这样子。但其实你们跟实物啊，跟什么这些东西接触是蛮密切的嘛，就是
不管你们做专题啊，或者做这些，你们有没有常常强调 know how 这件事情？有，对，他蛮强调的。蛮强调的啊。know how 是什么意思？啊，我们讲的是 know how， 对不对？像你们专题啊什么那些东西，其实你们老师会常常提到 know how 这个字吗？哎，那什么是 know how？ 可能他说你们要 know how 啊，或什么，对不对？要知道，好是什么？什么是 know how？ 那是一个企业里面没有办法被别人取代的一些，就是技术或者是知识什么的。所以其实你们我想管理学院的训练蛮要求知道说到底要怎么做。这样同意吗？哎，它其实是一直让你们去了解、去接触，例如说你刚刚讲到企业的组织啊、制度啊，这也是一个 know how 啊。你怎么样去经营一家公司啊？然后你怎么样去做怎么样的这个事情？什么样的这个 case 啊？每个 case 它怎么做啊？这管理学院比较强调的啊是 know how 啊。如果管理学院他们常常强调 know how， 我问你们其他心理系的同学，心理系在问什么？心理系常常在问的问题是什么？啊，常常在问你这边 know who， 哎 ，good idea 啊。那我们心理系很喜欢知道啊，谁是谁 ，who is who， 对不对？啊，还有呢，那个我们用6个 W 来猜猜看啊 ，know why 啊 ，know why 是什么意思啊？刚刚谁讲？know why？ 为什么会讲到 know why？ 我想到心理系可能会想知道你为什么会想很认真的一件事情，然后或者是说为什么为什么要学习什么要想法，因为可能会想知道为什么。观察我们老师是一天到晚在想这些奇奇怪怪的事情。老师都会想知道我们到底在想什么，然后会知道我们为什么要写一些东西，为什么要讲这些话，或者是你不知道为什么要这样打一下你来做。对，我们常常从推猛打一直要问你坏啊，你说我没有为什么啊，我就是这样啊那我们总是要你说出一个理由啊。其实呢，这个是我们不同学门之间我们刚刚讲我们关心的问题焦点呢不太一样啊，那为什么会在不同的系的气氛啊什么这些感觉都不太一样？因为他关心的那个重点关心重点不太一样，这个中间没有好坏这个中间没有好坏但是呢，你如果很清楚的知道如果很清楚的知道说你今天你在的这个位置他的出发点或者他所关心的重点那你就比较容易去了解当你换了一个位置，比如说你到电子商务那边去修这个去修学程的时候，或者你到广告去修的时候，那你就会比较知道说，哎，为什么他们的想法跟我们的想法都不太一样如果大家的想法都一样的话那就很危险了，对不对所以不同的这个学科领域因为它这个学科领域本身，我们这学科领域我们叫 discipline 因为它这个学科领域里面，它关心的重点不一样那么所以呢，它对于同样的这种这个对象呢，它就会有不同的贡献所以为什么我每年第一次上课的时候，我都要挑战这个问题，其实就是让大家知道到底呢工商心理学到底工商心理学在心理系就是为什么工商心理学是在心理系那么你在心理系修工商心理学跟你在管理学院修人力资源管理或者修组织行为那个出发点的角度呢是完全不一样的。事实上这个问题呢也是我1985年到美国这个念书的时候。
上博士班，进来以后，教授问的第一个问题，他进来就看我们大家，那个都是博士生，他就问了一句说，你们为什么要到这边来？为什么要到心理系啊？如果你对于 business 有兴趣的话，你为什么不直接去 business school？ 那我们在座的呢也有 business school， 然后就很不一样啊。那个心理系大概只有2种。你如果在心理系看到有人这个油光粉面精神焕发穿西装打领带只有2种人你猜是哪2种人？你猜是哪2种人？衣着非常光鲜亮丽大概只有2种人。哪2种人？怎么样？一个还是给你们猜一下。如果你在心理系的大楼里面，大部分人都是穿得很邋遢随便的那偶尔也会眼睛一亮看到那个穿得很光鲜亮丽的那这种呢，我们大家一判断就知道，他一定是2种人之一你猜？他想包装他自己，所以可能是说那个工商方面的人，或者是说好一个呢，练武场所。说包装不太好听就是他应该要很会表现他自己，让人引起人家的注意。那 business school 呢，通常呢会有这样的训练会有这样的训练，甚至于我们在普渡的那个商学还有一个很有趣的训练就是他们上课那个讲话是被计分的就是有一个助教专门在旁边计时，一开始讲话他就算你讲了多久。所以我们后来都说他们有一种训练就是像水龙头一样，只要水龙头一开讲个不停然后呢时间一到立刻就被收但是到底讲了什么？其实有时候听了半天但他讲得非常的流利非常流利表达能力非常的好这个是其中一种人。那还有一个你们大概也猜得出来还有一个就是 clinical 我们讲 clinical people 那么就是临床的那他们的说法是因为他们要健康所以他不能一定要有某种威严在所以他一定也是穿这个，不过这是开玩笑的不过那个的确我们在不同的这个学科训练里面叫 discipline 呢，一方面我们叫做学科，另外一方面呢其实叫做规范比如说如果我们要对小孩子这小孩子有没有家教，有没有教养我们也常常用 discipline。所以呢，现在因为不同的 discipline 它的着重点不一样所以呢，你去了解每一个 discipline 其实对你来讲是非常有帮助的。那工商心理学基本上它是有一点跨 discipline 是 interdiscipline， 所以它在心理系它对于心理系来讲，它其实是非常的应用它其实非常的应用。但是呢，对于像管理学院来讲心理系的又变得非常的理论。因为我们的那个训练背景不太一样，所以呢，在这个管理学院特别我们对 MBA 的训练我们好像有一个同学有说那个管销人发财的是，我们看到是刚才是不是杨文写的那么因为那个管理学院基本上呢，它的这个训练的范围这个比较广比如说。它人事、财务、生产、行销现在也有资讯每一个领域它都要学那么所以呢，它作为一个 manager 作为一个管理者或者一个经营者你不仅仅要了解人，而且呢，你一定要知道财务，你要看那种财务报表那么然后呢，你要知道物流你要知道行销，你要做广告，对不对？所以呢，对于一个这个管理学院的学生来讲，他几乎各个领域他都要接触到，因为他接触的比较广，而且呢，他必须要知道实际上怎么去做所以相对来讲呢，他就不会呢对某一个特定的主题特别的深入，对不对
那心理系心理系呢，基本上呢，它在我们讲的产销人发财里面，基本上呢，我们大概最主要最关心的是人的这一块所以我们当然我们关心就比较深入那么如果我们更关心的是坏的问题，是 low 坏low 坏基本上产生的是什么呢 ？low 坏呢，就是我们会产生了很多的理论所以我们常常是一种比较理论性的思考所以有时候我们跟这个管理学院的这个同行在沟通的话，就是说，哎呀，你讲那么多干什么告诉我答案就好可是我们有时候就跟大家讲说，其实事情是并没有标准答案的，对不对？就像我们现在问了半天其实不一定一定有一个标准答案因为我们的思考的模式呢不太一样所以这个基本上我们对于这个不同的这个 discipline 大概它的这个关心的重点不一样，所以在管院的这边的训练呢，基本上呢其实是一个管理的通才是一个管理的通才那么但在心理系的训练呢，就比较的接近于我们心理系毕业的学生到了企业界以后，那么常常呢是做一个specialist 是一个专家的一个角色是做一个专家角色。例如说这个作为一个管理者，他要知道说怎么样呢有哪些工具我们可以拿来做选拔人才那他可能知道有心理测验但是呢他不见得对于心理测验怎么来的他也许学过什么叫做信度跟效度但是呢大概就到这里可是呢怎么样去编一个测验，怎么样让一个测验有信度有效度，为什么这个测验是有效的，这些问题大概只能靠我们心理学家来帮忙解决所以呢一个是广，一个是深一个比较 know how 强调 know how那另外呢比较多的why question 更加的理论性思考所以这个是我们看心理学跟管理学大概虽然我们在工商心理学但是它基本上本质上面我们关心的问题是有差别的。所以其实呢很多例如说我们这边在上人事心理学那么甚至现在的心理学呢，我们也叫人力资源心理学，或者心理学在人力资源管理上的应用相对来讲，管院呢有人力资源管理那我们这边呢叫做组织心理学，管院呢有组织行为。那组织心理学呢，有时候用的教科书就叫做组织行为我们可能用同一本教科书，但是呢，老师在上课的时候就用同样这一本书他上课的 focus 都会不太一样所以你发现我用这本教科书，但是我并不会照着教科书讲为什么呢？因为我每一个老师他有他自己的他自己关心的这个重点那同样的我们在研究所用了一本教科书那么是一个就是我们 I/O 的大师叫做Cashier他现在在 Colorado， 他写了一本教科书叫做 Applying Psychology in 他以前叫做 In Personnel Management， 后来呢又改为 In Human Resources Management那这本书写得非常好几乎是我们研究所级的这个人事心理学的圣经就是凡是念人事心理学就一定要念这本书现在硕士班的高等工业心理学就是用这本书做主要的参考书。那有一年呢，这个我几乎每年都用这本书。在美国一本教科书如果它一直重复的出几版，例如说你们现在这本教科书英文已经出到第8版它第1版好像在60年好像在70年代就已经出了就是我在当讲师的时候就已经用了这本教科书的这个第1版那已经是我71年多少年？今年是90几年，97这已经是20几年前这本书就已经在它可以历经市场的这个淘汰不断的出新版你可以想见这个教科书其实呢是非常受到肯定跟欢迎的，那么不可能维持20-30年不断的再出新版
那么同样的，凯西尔那本书也是但是呢，心理系的这个销量这个其实是就相对于管理学院来讲，其实心理系是非常少的所以呢，这本书其实销量并不大因为大概就是我们工商心理学的这些人，在美国全美有工商心理学大概有不过20几个，20-30个学校，而且还在不断的缩减中但是呢，你如果到那个为什么？那知道为什么那个美国的，你如果现在去查美国的心理系你会发觉很多的心理系找不到 IO psychology 找不到 IO psychology 甚至于一些非常有名的这个名校像 Ohio State 我们有上课讲到这个引导行为的时候，一定会讲到 Ohio State 它甚至是一个学派的但是它现在找不到 IO psychology， 你知道为什么吗？有的人可以猜猜看，为什么？看起来好像有点反应。为什么在美国的那个心理系、工商心理学的 program 一直都很少？因为他们比较盛行在气管和直接商业的地方学这个。因为我没去过美国，所以我现在只能用台湾的。找哪里？在台湾的。其实我是台湾人。我听你讲话也是侨生，那基本上其实我们这个同学讲的很对就是说在美国的这个心理学家工商心理学家都跑哪去了？都跑到管理学院去了他们在管理学院开疆辟土那么所以呢，管理学院里面如果是讲到我们叫 OB、HR OB 就是 Organizational Behavior，HR 就是 Human Resources OB、HR 的 program大部分都是 Psychology 的 PhD， 为什么？因为很现实，管理学院比较有钱在美国的那个老师的待遇不是像台湾一样，不管在哪个系教什么待遇都一样我们台湾的大学是非常社会主义的，在美国的资本主义社会里面不同的学院那么他老师的待遇是差很多的。那管理学院跟心理系通常的待遇大概差2-3倍那心理系里面不同的 program 的这个之间老师的待遇又不一样所以呢，这个在美国就形成一个非常特殊的现象就是心理系的学生心理系的毕业生那么跑去管理学院，大量的跑去管理学院开疆辟土那么所以呢，在管理学院里面，他们开拓出非常大的一块开拓出非常大的一块。这个跟在台湾的情况不一样在台湾目前一直没有人力资源系最近好像张师大的院才在学士班好像才开，但是呢在台湾一直都只有人力资源管理研究所，对不对？大学部里面一直没有这个系。在美国的话呢，其实呢 OBHR 是非常普遍的那你几乎你只要有这个管理学院，几乎就会有这个系但是你如果到这个系去看，你会发现大部分的这个人都是这个心理系的背景。所以我为什么讲到这个呢？就是那时候用凯西尔的这个教科书那么这个有一年突然接不上那后来呢，我们那个书商就说，同样那个凯西尔他也写了一本教科书他说只是书名差几个字而已他书名叫做 Human Resources Management 他说要不要用用看要不要用用看？我说好吧，我说那就反正都是 Human Resources 那就用用看。结果呢，那个书一来以后我也大吃一惊同一个作者给心理系和给管理学院的学生写的教科书那个内容长相都完全不一样心理系那个书密密麻麻里面只有统计图表
啊。那管院的教科书呢，厚厚的一本，字很大啊，里面的表格非常的多啊，那么彩色的啊，但是呢，很多东西哈，讲两句啊就没了啊，就是说讲一讲，好像刚刚讲到重点啊，他就没有再深入下去了。为什么？因为管院的学生其实不需要知道那么多啊，什么？所以他写给心理系的学生跟写给管院的学生啊，同一个作者，他的写法啊，内容的重点是完全不一样啊。所以即使是假设我去管院教书啊，跟我到心理系教书，可能我们的 approach 会不太一样啊。所以这个基本上呢，就是跟大家说，不同的学门之间啊，其实它有它的关心的这个重点。那我们心理学哈，心理学呢到底哈，心理学到底这个怎么样可以应用到工商界？我们回答第一个问题哈，那么就是心理学哈到底怎么样啊？既然这个我们叫工商心理学啊，那我们又跟管院啊的训练的方向不完全一样，那心理学到底怎么样应用到工商界？看看啊，这个又是怡宁，我们换一个人吧，哎。所以你可能你写的那个，又是嘉兴，然后再来好玉洁，好玉洁，玉洁在哪里？来，就是公，心理学如何用到工商界？在上面。需要用练的，你用讲。哦，工商心理学，就因为以前英文的课本啊，有一课就在讲，就是什么哪一个商品价要放在哪里啊，然后哪一层消费者比较容易看到。然后那时候工商心理的时候听到，我就想要这一课的英文课的内容。然后之后其实原本啊就工商心理就有一次在图书馆啊，然后看书有点看不下去。然后我就有拿了一本工商心理的书下来看，然后他那时候他的内容是在说什么，什么香水味道啊要多重，还有咖啡厅的位置如何摆设，就是还有包装怎么样，就是让消费者会觉得就是觉得感觉起来最舒服，然后那样的咖啡厅人家会最想进去。然后对啊，所以我就想要这个。你那时候就想念心理系了，对？没有，那时候我已经是心理系了。对。然后想说，那本书是什么书？没有啊，就写工商心理这样。哦。我忘记了，反正是类似的。但你不是教科书了，看起来不是教科书。不是教科书。对。然后所以你对工商心理的第一个印象就是工商心理学，对。你说英文课本是说？英文课本那是我高中的时候。对，但是你真正看到工商心理这个书哈，它是跟这个香味啊、咖啡厅啊、怎么样摆设啊是有关的，对不对？OK， 好，所以那个玉洁哈，他其实看到的，他所接触到的心理学用到工商界啊。其实第一个呢，可能是跟消费啊，那么其实跟商品的摆设啊什么这些东西，其实这些东西的确是心理学。心理学的什么地方可以用在这里啊？你觉得你所学过的心理学里面，心理学哪一个领域跟这个有关？心理学哪一个领域跟这个有关？对。大家想想看，香味跟什么有关？香味哦。就是生理吗？可能跟生理有关，可能感觉知觉那一块，对不对？那商品的摆设呢？商品的摆设。或者跟色彩啊，或什么啊，这些东西可能都有关啊。所以呢，丽姐谢谢哈。所以那个工商心理学哈，其实它并不是一个独立于心理学其他学科的啊
以后你会看到啊，我们在谈工商心理学的时候，其实工商心理学它在心理系里面，它是一个应用的领域。所以呢，大概普通心理学里面讲到的 topic， 到工商里面呢都会呢提到。例如说我们讲 motivation， 你们在普通心理学里面有提过 motivation 吗？对不对？啊，你在普通心理学里面有没有上过动机这一章？有没有？哦 ，OK， 你是哪一系？稍微说，宗教系哈 ，OK， 我们心理系的同学有修过，来，你是心理系的吗？你有修过古心里面有讲到动机吗？对，没有哦。那动机在讲什么？动机在讲什么？好，动机还没有上到，好，那没关系啊。那么，你们是大一的哦 ，OK， 这边。